第三个问题，《无量寿经》云：“西方净土众生，形貌无差别，为何同居土众生感到，感得应化佛身的身小，十报土感得的报身佛的身大？”那身大身小，你自己讲的这个答案都在里面，感得。实际上有没有？实际上没有。大心量，你就见到大佛；小心量，你就见到小佛。所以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每个人看的佛真的是不一样。那个佛没有大小，佛也没有形象。形象从哪里来的呢？唯心所行，唯识所变。你一定要懂得这个原理，懂得原理之后，大也好小也好，你就通通不执着了，你的清净心现前。还有分别，还有执着，说老实话，这个在净土修行进步很缓慢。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进步很快，提升得很快。